大家好，在我们工地儿的活动板房中，我们安装了6台空调，都是安装的一些小品牌，价格比较优惠的。我看了一下，现在这新空调都是用的 R32的制冷剂。在去年的时候，这些小品牌的空调所使用的制冷剂都是22的。这些空调都是定频的，价格呢也很实惠，都在2000块钱以下。其实空调的制冷剂经历了3个阶段。第一个阶段就是 R22的制冷剂，我们习惯上叫做有氟的空调。这种制冷剂制冷效果好，压力低，运行平稳，对外界环境的要求也低，并且不易燃易爆。唯一的缺陷就是不环保，对臭氧层有破坏作用。后来呢，使用了一种 R410的制冷剂，它是由2种制冷剂混合而成的，一种就是 R32。R410的制冷剂性能相对稳定，压力高，也不易燃易爆。后来呢，就发展成了 R32。这种制冷剂制冷效果好，主要呢，它这个制冷剂很环保，唯一的缺陷就是易燃易爆，特别不稳定，并且对系统中的真空度要求比较高，所以说安装的时候必须要抽真空，并且在维修安装的时候一定要格外的加小心。这种制冷剂一旦遇到明火，就会易燃易爆，造成不可估量的损失。